湾白海豚栖于沿海的特性，受人为活动高度影响，生存面临危机，凸显了海岸开发的环境变迁。欢迎收看经典.TV。大家好，我是经典杂志的总编辑王志宏。当你看到这一期的封面，没错，这就是传说中的白海豚。那也就是在整个编辑上面，这篇文章一直难产。难产的问题是，我们的作者想办法要看到白海豚。难产是因为搜罗相关的一个资料比较困难。但是无论如何，在经过一段时间努力之后，这个白海豚终于问世了。但是我们要谈它的未来的一个问题，所以在谈这个白海豚的未来，有两位来宾来我们现场。第一位是我们这一篇《海洋台湾》系列的作者小莫黄嘉玲，嘉玲你好。总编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黄嘉玲，经典杂志《海洋台湾》专栏作者，从事记者工作十余年，长期关注海洋保育、渔业、渔村与海洋文化的议题。第二位是我们的台湾的一个海洋保育署的署长，我们黄向文博士。黄署长你好。总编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黄向文，国立台湾大学海洋研究所博士，现任海洋保育署署长，国立台湾海洋大学教授，专长海洋政策、渔业混获物种保育、海洋废弃物研究等。有声音呢，有声音呢。美丽粉红海豚在海面跳跃，它们是濒临绝种的中华白海豚。白海豚主要栖息在近岸水深十尺左右的浅层海域，幼豚全身呈铁灰色，并随着成长逐渐淡化，直到性成熟后，身体转变为美丽的粉红色。台湾的中华白海豚分布大致北起新竹香山，南起台南七股，因为容易在三月海浪平静时发现，此时恰逢妈祖诞辰，而昵称为妈祖鱼。白海豚是一个很敏感的物种，声音的影响对白海豚其实是明显的，白海豚觉得受影响，然后改变它的路径。近几年调查，生活在台湾西海岸的白海豚族群仅剩50只左右，他们现在面临栖地丧失、海岸污染、食源减少以及高速轮船的伤害。未来西海岸风机的增建也将影响白海豚的生存。小莫，这篇倒是你从我们三年前就跟我讲你想写白海豚，我就寄予非常悲观的一个期，算是期待吗？总是到三年之后总有机会把它集结了。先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么困难。我想说我不止出去一次，我总共出去了至少光今年就3次左右。是，然后我出海3次，出海3次要去看这个白海豚。第一次我想说像东海岸我们搭赏金船不出去就看到吗？是，结果西海岸不是，好一次没有。后来我又好不容易甄选上那个金豚观察员，又再出去在台中又没有。是，后来我想说算了，我只出去这样子，那我拉长时间总有机会吧，我就在海上待了大概8个小时到半天。结果还是没有，是，我就会问自己说到底为什么我想要去看到它。那其实从我觉得不是只是看到它而已，而是你透过这个过程当中会发现西海岸的海洋环境其实跟我们一般印象，像我常去东海岸或离岛，是很不一样的。是，那以及西海岸它到底遇到了什么样的问题，虽然没看到它，可是真的很看到它的栖息环境还蛮辛苦的。是，但是谈到这个环境，西海岸的环境就是我们今天另外一个来宾，我们的黄署长在我们这地方。先告诉大家，您的这个的单位是对国人来讲是相当陌生，应该是中华民国的最新的一个二级单位，这个要算三级单位。三级单位，好，请你解释一下您的海洋保育署的一个工作内容。
海洋保育署它主要工作有几项，第一项提到承接环保署的海洋污染防治法，所以它必须要去负责所有的海洋污染事务，那包括过去传统大家知道的油污染以及新兴的海洋废弃物，或者是未来的噪音污染的部分。是。那第二项是关于海洋生物保育，是。那它就承接了在过去是由林务局负责的林务局的野动物法之下的海洋野生动物的部分就移拨过来，是。所以开始包括鲸豚、海龟，然后苏梅鱼等等都会划到我们这个地方来。是。那除此之外还有一块很重要是关于海洋保护区、海洋栖地的部分。是。那海洋保护区其实在国内有各个不同的主管机关。是。那所以我们希望可以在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平台下去做各级机关的整合工作。是。那我想刚提到海洋环境、海洋生物跟海洋栖地是我们最重要的三项工作。是，听懂。听到这海保署的成立哦，就感觉上台湾的海洋总算有一点点的什么能见度了，是不是？我想那个水质感觉马上可以几年之间可以预测它的越来越清澈的感觉哦。但是在谈这个白海豚，台西海岸本身就是一个开发最早的地方，也是污染最严重的地方。但是令人惊奇的是，白海豚还真的有存在。所以这个的在这个环境之间，这白海豚的特性是为何？这个物种是怎么样的一个神秘的特性？我想你先跟我们来做一个说明。像白海豚，它就叫印太洋驼海豚，所以你可以看它那种驼背的那种感觉。台湾的白海豚大部分是那个中华白海豚的最东界。嗯，那其实像是在香港啊、广西啊这些地方，其实都可以看到白海豚的存在。是。可是这个白海豚它其实居住的环境跟人比较近，像他们、我们台湾的就会居住在西海岸沿海这样。是是。那像香港啊、广西，他们也都是住在沿海地带，是。所以为什么他们的栖息环境会很危险？就是因为其实跟人类的居住空间很近，甚至有的时候岸边100米内就看得到，而且它水深不深，大概是白海豚大概5到10米左右，所以是很浅海域生活。是你这边里面用了很多的照片，不是只有单纯的台湾的白海豚，有用到的很多的广西的跟香港的。在学术上面的分类是怎么分的？其实大家会统称它们为中华白海豚，或是现在我们划定的保育类的名字上还是中华白海豚。哦，中华白海豚。但是NGO 或是有一些专家学者，他们的意见是觉得在台湾西海岸的这一群身体上的特征不太一样，然后将他们就命名为台湾白海豚。那 IUCN 也认可他们这样的分类方法，觉得他们是特有亚种这样。不过在某一些专家他们的 DNA 的调查上面又觉得其实没有太大的分别。可是不管怎么样，不管是台湾的、香港的、广西的，这些白海豚基本上它们的数量都非常的少，就是一直重复鬼打墙的，就是因为它们环境跟人就是重叠的非常的重，所以不管是中华白海豚、台湾白海豚，或是哪里的白海豚，其实如果这个物种它可以长安久治的生活在我们的生活周遭，其实也算是我们对这个环境的比较一个友善的呈现的方式。因为像我访问黄祥林这个专家，他其实是台湾出生，但他现在在广西做调查。他就说其实台湾的白海豚非常怕人，广西的白海豚你可以看到也是比较清楚，那台湾的白海豚大多数都很怕人，那甚至怕到我看不到这样。对。所以如果我们能够制造一个更友善的环境，不知道会不会有一天，虽然它数量不多，但是也有可能有我们比较可以亲近它们的机会。族群数量最近大概剩下50只左右，可是这个是我们出去看到白海豚的目击记录，是。那不代表说是不是真的这整个海域的白海豚就真的这么少，但是可以知道说它的数量一定不会太多。是，我想这个问题要请教我们那个也是一个海洋的一个博士哦，海洋学的博士，在研究这个海豚不是件容易的一个事情，所以即使你投入了多少年时间，你所得到的科学的outcome还是很少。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么困难？因为就像刚刚提到，其实你在海上要碰到白海豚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那以过去几年的例子来说好了，其实你出去海上，比如说今年可能我们的调查计划总共来回跑了8趟，累积2000公里，是。但实际上你看到可能就25次，对。所以你跑了100公里，但可能只看到1点多次。所以你勉强可以把白海豚拍个照片，对，变成一个资料库，大家来辨别这一只是谁，这一只是谁，做一个编号。没有错。所以基本上现在就是利用所谓的照片个体辨识，是是，或从 ID 去辨识。是。那累积了几年的资料之后，包括今年的话，在我们看到这20几群里面，可能可以辨识出大概有将近47只的个体。那主要是靠它的花纹
跟纹路跟可能有一些伤痕的部分去判断。是。那透过这样的方式可以帮助我们比较精准的去判断它的数量。是。那主要是成体的部分，那可能有些幼体因为刚出生它没有那么明显的，所以可能大家可以推估有多少数量。那详细的数字就如刚刚小莫说，其实可能没有过去那来的那么多。是，过去以我所认识的一些海洋研究，海洋都是从渔港这边研究出来的，所以白海豚也是借由这样的方式才累积过去的资料，是不是？我们比较少主动，但是因为在海里的调查本来就是一个很昂贵，又是很不确定的一个因素。那我们在真正对整个海洋动物的了解并不是这么多，除了是我们吃进去的。在过去大部分时候，其实渔业跟渔民会是最容易取得渔业或海洋生物的一个调查方法。是。那特别刚刚提到白海豚，其实很难被看到。是。最早期也是渔民反映看到过之后，那慢慢政府部门投入研究资源，透过很长的一个航线，才慢慢知道能够统计它们的数量，甚至到个体辨识。那另外一块其实就是这边有看到，也许我们会靠透过少数的搁浅的个体来收集资料。那包括今年年初有一只搁浅的小海豚，我们后来推测大家其实在出生那不到一周，可能其实出生之后没有能够很好的呼吸就死亡了。是。那变成透过这样子搁浅，其实让我们可以另外的方法得到样本之后，可以知道到底他们的生活环境跟他们的本身。因为最近我们看到一些报道发现， even 是刚刚出生不久的小海豚，可能因为环境污染的关系，它体内可能有一些重金属等等之类的。所以就是我想这些鲸豚是另外一种反映我们的海洋生态的一个指标之所在。2009年9月，台湾的西部海岸线发现了一只死亡的白海豚 TW03。 TW03 是台湾第三只成功辨识的白海豚。这只海豚经过了其他的学者的分析之后，发现它的体内的污染物是超标的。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食物的关系。渔业资源的缺乏不止渔民有感，白海豚能够摄取的鱼量也少了许多。为了保护海洋环境资源，林务局2014年公告预计划设白海豚的栖地环境，但历经5年仍功败垂成。重要栖息环境的公布过程，会有一些渔民会疑虑说，是不是会影响到他们的那个生计？但是其实是不会的。就是说，如果好好的保育海洋的话呢，那其实白海豚跟渔民渔业都会可以得到共同的发展。虽然台湾推动白海豚的保育已经10余年，但在未来陆地的继续开发、捕捞以及西海岸的风机施工，仍会继续影响白海豚。即使白海豚可能消失在台湾西海岸，但重要的是，我们能从记录过程中学到什么？像这白海豚，它真正的族群数量没有办法变大，就是下面这一张我们的请的插画家画出来一个最想象中的真实环境，也就是在整个西岸里面的水质并不是可以透到你有办法在水中可以观察得到它。像这样的画面我们也是找了好多资料来做成的，也就是未来你们那个海保署必须来思维的一个方式。所以像这样的现状跟白海豚这样子的濒危的物种在这个地方，你们的方向是会以官方立场上是怎么样子的一个思维？就像这边看到图一样，因为西海岸其实有很多工厂，包括可能从中火到彰滨到麦寮等等的，所以第一项提到水质的部分，其实长期依旧在监测。那第二个的话，可能可以看到，就是说在西海岸还是有一些渔业作为，对，那边渔业的部分怎么样去改善渔业对海豚可能造成的冲击？那当然，另外还有一些提到，就是说怎么样在河流的一个溢注的水量，跟我们现在看到的风机问题。那主要我们希望可以从它的整个生活环境跟相关的因子去改善的话，看我们能够维持它的一个族群比较能够永续。听懂哦，所以实际上不是一件容易的一件事情，更何况它是在海上，在路上都很困难的，对。所以这个也是一个任重道远的一个单位。所以回过头来谈哦，像这样的画面上也是真的费了一番功夫哦，要把整个路上的跟从噪音、从水质，还有再往里面的，因为这已经有数百年以来的所有的那个鱼捞的残留物会在海底，所以海豚都造成一定的一个生存上的一个困扰啊。所以以你这样子的一个思维，跟问到那些科学家们，他们在研究白海豚，它变成不是一件，它要有很多的机运才有办法来做完一个好好的一个科研报告，是不是？台湾的白海豚的研究比较晚，大概是这10几20年来才开始进行的。
因为它数量本身少，所以要看到它就非常的困难啊，你又不可能把它抓起来研究，是，所以就变成大多数是以一个拍照的方式在进行监测啊调查。是，可是我觉得白海豚它其实只是整个西海岸的一个环境资源的一个象征。像刚刚看到的那张绘图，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整个西海岸的环境它面临了很多的冲击跟它的挑战跟考验。其实讲白了就是说白海豚就是看让我们看到西海岸这个资源在这30-40年来怎么样的大型的转变。因为过去西海岸鱼很多啊，可是其实有白海豚这些县市里面那些渔业资源也是匮乏的，那很多的渔民他也说其实现在西海岸的渔业资源是崩溃的状态。在讲白海豚的保育或什么，其实最主要是希望跟大家提醒说是这个栖地破坏的状况让它可能数量很少，它没有食物或它住的环境不好它可以好好生存嘛，所以其实是会回归到说整个栖地环境的保育跟我们如何其实永续友善他们，其实也是让我们人类的居住环境可以更好。不然你看我常常看西海岸的人民住的环境也是很辛苦啊，所以我觉得其实西海岸的人都蛮辛苦，人跟环境。但是这个问题我想对那我们黄署长的应该更头大的一个问题吧，是不是？实际上在谈这样问题的时候，我们必须有时候我自己也是蛮觉得不晓得怎么来讲这些事情。我们明明在人这么多，在一个这么小的小岛上面，我们人又是最大的，你又很难说我把人在这边赶走，但是又要兼顾到整个的各个永续，要跟个环境，所以又谈到这个问题，海又大家看不到，怎么样的是一个问题。所以在这一块的海洋保育保护跟这种发展，风机又是你必须要做的事情，很难耶，是不是？基本上就像刚刚提到，其实海洋对一般的民众，虽然大家也许挂在嘴上不是那么容易看到，你说海底下水质的污染也不是那么容易看到，那我想这也是正因为这样子，政府更应该要由海洋保育署这样一个单位去做这些可能一般人不容易看到不讨好但是应该要做的事情。是，所以就像刚小莫提到的，我们其实出海看到拖网拖上的鱼其实可能是少的，是小的，拖上的垃圾可能是多的，所以我们才会希望说，包括我想我们今天不是针对保护白海豚这个物种，是有人可能觉得它其实没几只了，就算真的没有了会怎么样吗？是，但是它其实反映的是我们西岸的环境有很多我们需要去改善的。听懂。所以我们会借由就是谈这个白海豚保育计划这件事情，我们邀请各部会，包括刚提到经济部、能源局、环保署、渔业署等相关单位。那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一个沟通过程当中，因为毕竟我们的资源跟经费有限，但是很多在这个地方的产业，比如说渔业的部分，我们可不可以怎么样辅导渔民去转业，或者是请他们用怎么样一个作业的区域的调整的方式，可以兼顾到渔业资源跟海豚的部分，是，或者有一些地方创生计划，我们鼓励渔民怎么样去跟他共存。那经济的部分，刚提到风电的部分是未来已经势必要发展规模会越来越大的，是。那这是为什么我们推鲸豚观察员，希望透过鲸豚观察员，一方面可以去观察它的施工过程当中，那一方面借由这样的一个很大的计划跟规划，在过程当中可以记录下，其实不光是鲸豚，可能包括水下很多生物的资源的物理化学资料，其实都应该被完整的留下来，我们才能够真切的知道究竟离岸风电或整个西岸的环境变化怎么样，才能找到真正对症下药的方法。那整个以你过去在这个对台湾西海岸的了解啊，在整个渔获量跟鱼群的数量或者鱼种上面，在过去这几十年之间有明显的改变很多吗？其实我们在看那个白海豚的历史数量的话，可能最早年可能觉得也许有70只左右，那现在一路掉到大概可能在50只左右，掉到将近60%左右。相对的，跟依赖它依赖的族群的数量应该相对的减少。对，那我们去看那个渔业产量的话，如果各位去看渔业年报的话，可以发现西海岸的物种数量其实在渔获量可能也下降了大概将近60%左右，下降到60%。所以其实就像刚刚提到的，白海豚不是单独的生活在那个地方，它其实反映的是当地一个整个生态环境，整个生产量的一个指标。是。那过去可能比较单纯看它的数量，其实要配合到渔业资源量，甚至初级生产量去看整个环境的变化。西海岸的一个现况，也甚至必须是一个实地去参观才会去了解到的，是不是？
对啊，实际上就是之前他林务局曾经公告过白海豚的重要栖息环境范围，我只要听到很有效，对对，林务局公告，对西海岸其实蛮长的。那我们之前也在思考说，其实它可能有几个地方可能比较频繁看到的话，也许我们可以作为一个环境教育的点。刚提到有人在台中港外面就可以看到白海豚，在苗栗附近也看到，所以可能我们会另外我们最近推公民科学家嘛，也会考虑说鼓励民众也许可以到海边去看一看。听到这种白海豚之旅，除了是一个看到这个个体之外，也是某方面也是见证了整个先民的开发跟大地的污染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环境之旅了。这也是变成在谈这白海豚的议题了。那实际上是小莫，我们也要帮大家做个预告，这个三年来的结集书你必须要出来，是不是？对啊，终于把海洋台湾这个系列算是做一个小小的总结，这样，因为从2017年的时候一开始走过了东海岸的四个赏金港口，然后一直到各个离岛啊、海边、东北、南北端去潜水啊，澎湖、兰屿、绿岛，那也到了幸运的到了东沙，那最后填补到这一块就是西海岸的白海豚。虽然我没有机会亲眼看到它们，但是两年多来的过程，其实对我来说有非常大的帮助，就是从我一开始只是一个想要去潜水去玩的人，到现在会关心他们的居住环境，或是他们的环境跟我本身的生活方式会有什么样的影响，然后进而影响了我自己的生活，所以觉得蛮有趣。是啊，因为我们在做这个海洋台湾也是一个最重要的思维点，那尤其我们就除了更重要的是我们希望眼见为凭，所以我们用了很多的摄影的一个作品来让他了解这件事情，是在台湾比起不会太差，在整个的真正的海洋的物种上面跟海洋水底的资源没有太差，但是以我们的发展速度跟国人对保育的概念不足，没有那么认知那么清楚的时候，那很快是看不到的。我想这个也是请您今天来讲对这个海保的海洋保育对台湾的未来是如何的重要，也要请我们的署长跟我们来大家来说一个重点出来。台湾其实是个宝岛，台湾的生物多样性其实就全球来说是非常高的，所以如果大家有机会下去看，可能各个物种包括不光是鲸豚、海龟，还有很多无脊椎动物，其实数量种类都非常高。是，但是一般民众可能不太有机会看到，以至于他不知道要去珍惜这一块。是，所以其实我们也很感谢有这样子一个系列，我觉得就是可以帮助一般的民众有更多的机会去了解。那对海洋保育署来说，可能就是环境教育会是最重要的一块，因为如果当你没有机会看到，没有机会认识，你就不知道你要保护什么，或者你不知道你失去什么。是，所以我们在今年度开始慢慢做一些公民科学家，或者有一些重要的物种，希望慢慢把一些资料尽量收集、尽量公开，让大家更认识之后，那我们相信后面我们再推相关的法规跟强化那些保育行动，应该比较顺利的话，那以后也可以鼓励国人有更多机会用潜水或各种方式观光游去，去认识海洋。那让台湾的海洋真的可以更美丽。是，所以再真要谢谢小莫啊，这三年来你是玩得很愉快哈。那我们大概也编辑得很高兴，因为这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不错的过去没有的一个经验啊，也希望这样子的海洋台湾真的能让我们在对国人对海洋的唤起国人真正的重视，走到永续台湾的一个重要的一步。再谢谢两位的一个到访，也欢迎下个同一天继续收看我们的经典档 TV。经典杂志1月号，我食故我在，食物串起人与人、人与社区之间的连结。美国的食物社区如何翻转生产与消费形态，让居民获得更好的生活品质呢？